今天就是来继续拍我们的听包有命。上一集不知道是一个月前的事情啊，离了一个月没有拍到，所以我们就按单人了。我这是万鱼鳞啊，我很好奇这小菠萝是拿来做什么。海岛的这个出生点啊，有一个很大的菠萝，我这边叫那个凤梨。我们赶赶下军事基地的旁边，我怕死。训练基地不是军事基地。波比啊，不要让我落地成盒啊！波比，波比。哦，有兄弟，是我要不要生来 ？Nope。喂，不然我要散弹。他就跑两个人进来。OK， 我填这个包先。我这有点慌，有点慌。又有人。哇，这是大哥散弹枪，传奇耶！波比啊，不要让我落地成盒啊！波比，波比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那就是这个，不知道为什么有这样大凤梨在这边。可以上哎，我看到有一个在上面了。为什么这样卡？闸门下，闸门下外层。What？马上就遇到人，哎，残血，神经啊，吃一个巴拉警告他一下，直接冲上去，拜拜 ，boom， OK， 填包时刻 ，oh shit， woo， 做人不要太贪心，偷射我，我看看。在楼下看他，我在整理背包。哇哇哇！残血。Oh，I see you。那我枪法准到。这个人很厉害跑，不知道他跑去哪里了，我跟他脚步也是找不到他的人。残血，残血 ，yes， 哇！你跑到这样远，你东西很好是吗？也还不错，还不错，可以可以。哎呀，我又跑过来舔这个人的包。他只有一把枪，我换一把就可以了。我看到了，你不要躲。哇，我要死了！现在先打药，不舔先，一舔我就要换枪。舔吧，哇，很好很好。这位小兄弟太肥了。What is that？ 他是人来没？有人来哦。你在干啥啊，兄弟？奇怪，我以为树叶之类的东西。天啊，又要换枪啊！这个挑战谁发明啊？谁讲要做这个挑战 ？M7 我有了，所以我换 Scar。我们赶赶进狙港的旁边。怎么办？车没有油了。有人驾车。驾车，他驾进河里面了。我只射了他一枪还是两枪吧。